大安森林公园自由基金会自从2014年成立到现在，修树怎么让树长得更好，就一直就是一个相当大的重点。去年我们办了第1届，今年是第2届修树大赛。在去年做的时候，我们一个感觉民众非常支持，所以修树的过程中，也希望各个厂家也注意到民众的一些反应。民众如果有不同的意见的时候呢，就尽量去做沟通。我在想各位都是各中的主将，能够坐在这里，未来都是我们台湾最 top 的修剪手。大安森林公园还是以人为本，要尊重来这里的行人、运动或者是来这边游戏的人们。其实我们今年一共找了20位的评审，希望说尽量从不同的角度看各位修剪的品质。我们对于安全这件事情非常非常的重视，最重要是你们自身的安全，还有民众的安全。我们要呈现的就是人要安全，树要健康，景观美，还要生态佳。我相信树会修剪得越来越好，大安越来越漂亮。再借大家的双手，感谢你们一起来参加，今天天气很好，走，开工。蛮多市民就很严重，开园已经24年了，可是为什么大安森林公园里面的树长不高、长不大？后来基金会从日本引进树艺师的团队进来，共同诊断，找到这个原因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注意说怎么让一棵树长得更好。我们举办了大安森林公园修树的观摩活动，也办了啄木鸟课程，希望培训更多的市民有这方面的 knowledge。希望未来的行道树跟都市林都能长得很好，不会有树压车压人这种不幸的事件。现在还是有一些新的不当修剪的产生，业主需求可能还是会断头啊，一些不当修剪。林务局也注意这个问题，他们也找专家在做说怎么修树会比较好。这个就是大安森林公园这个基金会在大安推动修树大赛的一个初衷。树是自然的产物，它碰到的问题实在是非常非常多。我们看到很多的我们在公部门做不到的，不管是专家学者，还有我们基金会结合我们业者，那大家一起来成长。修树不是问题，可是我觉得我们可以多跟民众沟通是，我不是把它剪掉，我是为了它未来更好。每一棵树各有不同状况，然后你要去决定那棵树要怎么修剪，让它更好。所以你必须要团队去讨论，建立一个共识。我们高度降低，但是在地一定要有代替枝条，不能用铁顶的方式，要用3段式的修剪。你正确的3段式修剪，你位置一定要正确，可以省时省工。有很多思维修剪都是你们都内生枝条，不一定要都拿掉。这个枝条若是很强盛，那你可以多拿一点；这个枝条若是很衰弱的话，那你这个内生的枝条你要多留一点。为什么不能修成狮子尾？整个树的风心高被你拉高了。我一样的力道，一定是风心高的地方比较容易长。最厉害的修剪其实就是看不出来你修在哪里。我们这6家厂商啊，其实都做得蛮不错的，因为毕竟都是已经通过了好几个测验，最后还有一个修剪的考试。除了是现场的一个挑战，再来的话就是要接受大众的考验。用链锯使用速度很快，但是就没有办法补救，没有手锯看得仔细啊。安全下装其实最重要。我们生物这一场一直坚持的，尽量不要用链锯，是保护各位修剪手。无论在公园或者是我们一般的人行道，安全性是非常的重要的。有人误闯到他们的那个工区里面的时候，马上就会有人去关心，然后把它带开，这其实是非常好的。今天有没有看到他们在移动的时候，在换动作的时候，或者是在换工具的时候，有没有收刀收锯？在底下支援的人有没有注意上面的人在做什么？一定要养成这样的习惯。你修了，枝条要掉下去，喊一下，底下人有回应说 clear 或者安全了，你再丢下来。看树作业的人越来越多了，我们在作业的时候还是要记得要注意要挂雷亚，就是同时有2个确保的系统在身上。安全锁一定要挂在吊臂上，回去跟你们修剪手提醒一下，明天开始若是有这样会被扣分。虽然裁判的这个背景
都不一样，所以他们的看法有些可能都不同，但是我们的目标是一致的。每一个老师都有他不同的专长的领域，没有对错。可以跟那么多不同地方跟不同专业来的裁判评审们有机会可以讨论，其实这机会就蛮难得的。来这边看到很多大师，然后好像都是看明星这样。这几天累积下来，其实接受到很多评审专家们给予的分享跟建议，蛮多的在激荡我们过往的修剪经验。大安森林光的问题就是说，20多年前刚刚成立的时候，树种太多。我们以前在修树的时候，大部分都是看一棵树一棵树一棵树，有的树大，有的树小，这样搭配起来的景观效果会比较好。这个东西在明年的比赛的时候，可能先让我们这些各家厂商知道，我们在做修剪计划的时候，我们就会依照公园处跟大安基金的长期性的规划去做修剪计划。有一组其实它很贴心的去把一些树木相关资料，它直接做成树牌，然后而且上面是有 QR code， 可以直接扫了之后就看到这棵树修剪前的样子，跟照片上传之后可以看到修剪后的比对。有一组他们的场域在小孩子活动场域旁边，所以他们在布置他们的一些说明的资讯的时候，他其实就把很多像是环境教育，甚至教导怎样树木生长跟怎么认识修剪这些东西的元素都纳入进去。其实这个就是因场域的特性去调整这个部分，我觉得是很棒的。有些单位呢，他就把他的计划书就放在那边给你看，我可以从他的计划书看出他要修剪的树有哪些，然后他是从哪个修。今天我听到说7、8个人，大家都非常支持我们的做法。有一些比较大的这个字条，我叫他们把它放出来，90%以上都了解，他竖起大拇指说赞。大安森林公园的松鼠大概是全台湾最胖，然后数量最多的，26公顷，总共有530几只。阿波罗也是松鼠咬的，看到一些松鼠是造成的环状剥皮的现象。所以松鼠多到能够危害林木，甚至危及到人的安全。所以拜托大家不要再喂食这些松鼠。这2年的厂商进到公园里面修树的过程中，大家会发现有一些是推高机没有办法到的地方，那就是必须要靠攀树师。我们这次金融也有考量到地形的部分，所以使用自助吊车，它能够进到比较深处，机具跟攀树的一个结合，整体的美观各方面都能够达到我们所要的目标，朝一个很好的合作的方向。就从下面往上看，有信心吗？有，没问题。没有把握，还是要继续做。我上去树上以后，其实有发现到在树下所看不到的盲点。针对一些角度不好的枝条把它弱化。主要上去后才会看有没有逆生枝跟平行枝和交叉枝的可能性。因为这边很多都被松鼠啃掉了，或是有些烂掉的。所以我会在它末端缩灌收的多一点，让它去减轻负担。大安森林公园确实树木真的太多了。大安森林公园平均一天的进出有1万个人。我希望就是说，在大安在基金内所做的，这能够影响到其他县市，未来的话让树长得更好，人也安安全全的。从刚开始进来，大家那行那个有对那嘞，按一支小枝条安尼，龙挂波安尼。我觉得厂商也可以吸收评审的想法，然后跟我们交流。其实对我们来说，我们也有机会学到更多。我觉得我们6间厂商应该都是，虽然说有竞争嘛，但是应该是战友关系比较多的。大家都是用尽全力，然后集中精力去做一件事情，我觉得这个很感动。比赛的重点不是在于得不得奖，我觉得在于就是技术的交流，会看到每家厂商用不同的方式去修剪。我来参加这个比赛的最终目的就是让我自己的修剪手能够进步。我们来到这边学到了很多不该修的，其实很多业主都叫我们修掉，我们会把观念告诉他们。这是来这边学到最多的地方。我有做到这次增加的一个项目，就是生态，我们要维护。对，我觉得是一个很棒的观念。特别感谢大家了。如果没有大家的参与，这一个活动就不会这么圆满成功。这一次，秘书长副会秘书长带领这个团队可以把这个事情办完，感谢所有的团队。没有你们的筹划，没有你们的付出，我觉得今天这个活动没办法走到这个地方。再一次的谢谢大家，谢谢。人安全。